知道什么水果会芋圆吗？小美想不出来。小明说，答案是柚子，因为芋圆柚子。哈哈哈，我知道不好笑。祝福大家中秋佳节快乐。适逢中秋节，总赖清德在社群平台抛出轻松短片祝福。而赖总统上任至今满120天，根据台湾民意基金会最新民调，赖总统声望部分赞同他处理国家大事方式的有46.6%，不赞同的38.5%。跟五月就职时相比，赞同减少11.4%，不赞同增加13%。对此，基金会董事长游盈龙分析，赖总统上任百日以来，约等于失去250万人支持。赖清德上任百日，施政毫无头绪，内外不断的引战，声望大跌。赖清德真的穷的只剩下铁杆深绿的支持者。上任才短短4个月的时间，很多施政可能还无法让全国人民都有感，这是我们要努力的方向。未来会用施政成绩单争取国人的认同。而针对处理两岸关系，有46%民众满意赖总统表现，40.7%则不满意。游盈龙认为，显示赖总统对中国采取强硬立场与态度，获得多数国人的肯定。政治学者指出，赖两岸政策维持一贯基调，此议题支持与反对的人变化不大。支持率方面，则是过了蜜月期。国家元首就任了以后，都会有一个我们所谓的政治学上所谓的蜜月期，声望也好，支持度也好，相对会比较高峰。6个百分点就表示说，他在过去的百日群众对他基本上是肯定的啊，但是也并没有更高度的支持，当然也没有对他有特别大的反对。学者表示，以赖总统当选得票率40%为基准，目前支持率属于正常范围。若未来民调支持率持续下降3个百分点以上，将会是赖政府警讯。接着，邱富才台报道。